嗯，今天早上清晨天空还没有亮起来的时候，床上就有咳嗽，我还马上运行那个传正能量、呼吸道物理能量修疗法，传上去法来进行修疗源头。现在好一点。首先修疗这个咳嗽是不容易的，比较复杂，这个技巧要求掌握的比较精巧、精确，比较准确，而且对当下的咳嗽的性质，和修疗的经验要积累相当的比较充分，而且咳嗽的时候要控制力要强一点，先不要让那个咳嗽那么容易发出来，因为咳嗽呢，它人体就是说，假如烟头出现状况异样，出现那个痒痒的、过敏的，或者什么症状，它就会人体的自我保护的机能就会出现了，它就会很自然的用咳嗽的方法力图把这种在烟头里面的痒痒的把它驱除，就产生了咳嗽。这样，现在呢，咳嗽有好几种好多种有热咳嗽寒咳嗽干咳嗽痰咳嗽等等。所以这是一个中医的问题了，中医治疗的问题了。而我这里用这个物理传正能量修疗呢，基本上不对这个咳嗽太多的分类，只是根据自己当下治疗的经验、当下的症状判断，选用哪个招式密码，振动的能量的高低这样来区分所以还要调试，还要试验。就是咳嗽的时候，你就要忍着咳嗽，不要让它尽量发出来，马上运行那个传正能量，用气流跟用气流用意念把那个气流的震动、烟头的震动投射到烟头咳嗽那一点上面去。这样在烟头里面刚好咳嗽那一点投放的要比较准确。如果咳嗽比较厉害的话，首先重要的一点，你就要有忍住咳嗽那个力量，尽量不要让它那么快的咳嗽出来，因为咳嗽的人体的自然的防护反应，它把你咳嗽的不好的症状会放大，会产生就是说咳嗽完了，他还把那个不是把它治疗，不像我这个功法那样把它治疗好、清除掉，而是那个天然的咳嗽呢，就把那个点上的因为咳嗽的原因的状况，把它放大了，接下来有可能连续咳下去了。
但是咳嗽它就是天然反应，就是力图清除你的咽头那一点有什么，比如说是有痰或者有什么东西粘在咽头里面，它力图把它咳嗽的力量咳出来，也是一种禅正的能量法。只不过这种禅正能量法呢，是你自己人体固有的反应，是已经在你身体上已经设计好这种反应了，必然的反应了。所以我现在呢，就要绕开这种反应，要忍住它，先不要咳出来，然后用理智的、理性的、准确的，还有比较到位的，直接把我这个能量修疗那个招式的点、震动的点、震动的方向，投射到咳嗽那个不舒服的咽头里面。当然了，尽量不要讲话了。像我这样讲话，就为了录制视频，因为讲话很容易诱发出继续的咳嗽下去。我现在修疗的稍微好一点了，所以我讲话还可以。所以要经常要练习，要多修疗这种咳嗽对咳嗽进行修疗，积累更多的经验。另外，我一讲话很容易诱发出他咳嗽了。不讲话，因为讲话也是一种震动，也是一种物理的震动，就像咳嗽一样。但是讲话这种咳嗽，它不是为了治疗咽头咳嗽，所以它这个咳嗽和它的讲话的震动，会有可能刺激咽头不良反应的那种状况，会咳出来。而我有意念的用招式密码来治疗呢，则是不同，是要用意念把好的修疗的作用，好的方法作用在咳嗽那一点上，是要清除它的，要挑选。对于那些假如你当下作用到咽头出现不舒服的状况，就像刚才我讲话就会诱发出咳嗽那种能量震动，你就不要选了，要绕开它，要选就合适你当下的震动。这种震动有可能不断变化。你就要根据经验不断的调试选中。假如觉得不好，马上转向另外一个新的招式。它的难度相当大。就像我为什么我是最近这两三年才成功的运用这个禅正能量修疗咽头咳嗽。我这个呼吸道物理微能量修疗法、禅正气法已经研究了有10多年了。我以前是因为治好了支气管炎才发现了它的作用，继续研究下来。但是那么研究了好多年了，我都没办法对咳嗽这种病运用这个招式来修疗，起不了半点作用。对咳嗽那个时候，是因为我没有掌握到它的诀窍，它的密码，它的要点没有掌握好，所以没有办法起作用，根本不起作用。不像现在我有经验，一运用就到位了，马上很准确的控制住这个咳嗽了，运用这个禅正能量。所以要相当的
用自己意念监测这种禅正能量法，它的招式，它的经验怎么用。我现在讲了，你听了，你想去模仿，有可能达不到我这个效果，因为它虽然我讲的很简单啊，我现在也觉得比较简单直接的有效果出来，但是好多年前，我想找出解决咳嗽用这种方法是对不上号的，就像那个钥匙，根本你这个开门的钥匙不对，你开来开去都没办法把门开上，就这样。直到后来我慢慢的悟出它的方向在哪里，怎样寻求，把这个开的钥匙把它做对了，结果那个钥匙做对了才能够成功的开这把锁，否则的话你的钥匙不对是开不了的。就打这个比方，所以要相当的积累经验。只要你成功了一次，你自己就有体会，就有点把握存在了。你下次的话，有可能就期望能够治疗咳嗽的希望就增大了。不是说你会学我这个状况就能够治好的。我当时好多年前，我已经对治好气管炎已经运用这种招式很多了，但是都没办法对咳嗽，我没有意识到可以治疗咳嗽。那个时候我说实在的，我只知道当时我这种方法是在治疗慢性气管炎中发现这样起效果的一种方法，物理方法。我后来想到咳嗽会不会推广到咳嗽呢？我就试验，结果试了好多次都没办法治好，起不了作用。那个时候开始，后来渐渐的、逐渐的差不多了，就像开门的钥匙一样，接近那个锁的钥匙的时候，你觉得它好像有点想开动的感觉了，慢慢增大了啊。当然，用钥匙比喻的话，可能有些不当，因为钥匙不完全相同就马上开不同的时候绝对开不了啊。但是我这个修疗呢，是你不当的时候也不算完全没有一点感觉，它是有一点隐隐约约的感觉，只不过它没有办法把它解开这个锁这个结而已。当你你看我讲话就咳嗽了一讲话它就刺激它咳嗽。你看多巧妙。我一用咳式的咳当的物理传正能量一得当的话，它就不咳了。是吧？我运用得当的招式对上了，它就马上就可以好像解锁一样能开这把锁了。我讲话呢，就像我讲话这种震动呢是比较漫无目的的，对不上号的，所以它就会刺激这个咳嗽出来。就像我当初想用这个禅正能量招式来治疗咳嗽，一开始是漫无编制，不知道怎么治的时候，在原创是没有先例，没有旁人的信息，有这种说法是能用这种物理振动能治疗咳嗽，没有。
是我摸索出来的，是我研究出来的，探索出来的，可以说是独家创造出来的一种物理修疗的咳嗽的一个妙招，把它作为妙招或者秘招吧。是不是首创的呢？就是说，人类那么漫长的历史之中，有没有先人创造这种方法出来呢？我也不知道我只是在目前在网上搜寻不到啊，从我这个中文角度搜寻不到，不等于英文里面不存在是否在别的语言里面存在这种信息呢？我没有查到，因为没有查证，但是中文呢，暂时还不见到，所以我就说从中文这范围里面，我是首创的，有可能是首创的，嗯嗯嗯嗯假如谁看那视频也见到了另外一种，有别的人有这种方式来治疗或者接近这种方式治疗，可以就留言提示我要我也去看看我就不会说我是首创的了，是吧？只是独创的、独家的没有受到别人的信息的启发也没有。我现在躺在床上，我这些招式除了治疗咳嗽之外，还为这个老人就是卧在床上的老人卧在床上的病者，或者有些不能起床自理的那种长期的病者，真是开启了一个有希望用自我治疗、自我控制自我出现症状的时候，马上用自己的力量、自己的意念、自己的行为来自我治疗咳嗽这种日常的这种难治的一种方式的气管那些过敏性的病是开辟了一个新的途径做出了一个样子，一个模式出来，是试验出一个模式，让那些这种有许许多多了，我自己经历了好多了，因为我也身边也出现了，也经历过一些亲人还有我亲戚朋友他们到老的时候，他们出现了卧在床上没办法自理，朋友也是那样子，就卧在床上没有办法，只能靠医疗的手段、物理的手段，他们的意识还是清醒的，还可以自己操作一些东西，只不过可能是下肢没办法动，或者能动也起不了床，或者起床不方便起床等等，这样。但是我这种治疗自我控制的招式的治疗呢，就受靠意念，只要你的意念是清醒的，能够指挥自己的行为的并且你的咽头的声带声喉能够发出这种声音，能够控制它运作的我的肺部可以控制它，没有肺部没有明显的炎症或者什么大的病影响肺部的功能等等，处在这种状况下，即使是有肺部有病，我没有试验，因为我肺部没有严重的病，我不知道能不能够运作。假如是这样，只有留下这种功能在运作的状况下，像我这种功法完全可以启动这种自我治疗
来帮助自己摆脱这种躺在床上卧在床上无助的这种方法，只有靠医疗，只有靠医院。你看你讲话的都世界咳嗽了。这个只有这种方式，我做出了这个模式出来，自我控制、自我摆脱这种状况的，不至于感觉到自己是无奈了，处于这种状况卧床的状况之下，只有靠医疗手段，只有靠医生，只有靠物理，用药物的方式只能用药物来治疗了，而且药物重复吃那个药物太多也会副作用，也会积累起来，也可能是为了治病，但是它产生的副作用你就要接受了，是吧？就这样。但是我这个残正能量它是不产生什么明显的副作用而且你越用的多效果越好，越出现，不像药物越用的多，它可能呢治理的功能越低，越降下来，而且副作用积累。而我这种功法恰好相反，运用的成功的越多，你的经验越丰富，而且运用它就马上到位，很快就能够修疗这种你自身的疾病了，经验就越丰富了，相反的效果。所以我真的要很直接推广这种自我治疗的能量修疗法，做出一个样子模式出来，让大家去学习去应用，解脱困境。当然这种功法需要自己的创新能力，需要自己当下结合的状况来创新一些招式和挑选对的方式来进行修炼。好，进入到这里了。